弟兄姐妹平安。我们不知道你是否愿意相信，世界上有一位真神，他是创造宇宙万物的神，也是安慰受伤灵魂的神。他是昔在、今在、永在的神，也是全知全能的真神。那今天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赞美短诗，有一位神，有一位神，有全能创造宇宙万物，也有温柔双手安慰受伤灵魂，有一位神，有权柄审判一切罪恶，也有慈悲体贴人的软弱，有一位神，我们的神，有一位神，有全能创造宇宙万物，也有温柔双手安慰受伤灵魂，有一位神，高坐在荣耀的宝座，却死在十字架挽救人堕落，有一位神，有一位神，我们的神，宝座前被杀的羔羊，主耶稣，你是全能的医治者，你也是赦罪者，你要赐给你的儿女自由和圣洁，我们的心要永远来称颂你圣洁的羔羊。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赞美的短诗，神羔羊，主拜，匍匐在你身前。
能够使我们与神的爱隔绝。在这个世界上，你是否愿意相信有一个千年不变的道理，那就是耶稣永远都爱你。我们一起来唱今天最后一首的赞美短诗《耶稣爱你》。这世界有个千年不变道理，那就是耶稣爱你。在世上没有任何的逼迫患难能使我们与神的爱隔绝。你是否世界有个千年不变道理，那就是耶稣爱你。在世上没有任何的逼迫患难能使我们与神的爱隔绝。你是否世上